北京时间8月15日，离亚运会开幕还有3天时间，中国男篮也接连收获好消息。本届亚运会拿下金牌的机会非常大。在昨晚进行的斯坦科维奇杯中，中国红队拿下突尼斯队，用这项赛事为亚运会热身，不仅能保证强度，更能让球队状态调整到最佳。火箭球星周琦也从美国赶来支援国家队。本场比赛周琦砍下全场最高的22分，还有6个篮板，表现抢眼。周琦在比赛中一张肌肉炸裂的照片在网上引起了巨大的轰动，看来这一年周琦没少付出。周琦的天赋有目共睹，他也成为易建联之后又一位登陆 NBA 的中国球员。但是周琦也有他的短板，那就是身材太瘦弱，力量不够，很难同大部分 NBA 球员抗衡。经过了一年的洗礼，大魔王回来了，真为周琦感到高兴，为中国男篮感到高兴，网友也很开心，把周琦 P 成了灭霸周。周琦也在微博上回应，谁干得来出来，哈哈哈，不过我将以此为目标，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。中国队这身材虽然比不上詹姆斯，但是周琦上进的心在，不像国足的某些球员拿着千万年薪，身材像白斩鸡一样。作为职业球员，态度非常重要。周琦在火箭队大部分时间打不上比赛，即使下放到发展联盟，周琦依然没有放弃，努力表现自己。日复一日的训练，周琦的身体也出现了变化，比以前更壮，肌肉比以前更多。本场比赛丁彦雨航也首发出场，虽然表现没有周琦抢眼，但能及时回归就是好事。离中国队的首场小组赛还有好几天，趁着这几天抓紧调整，中国夺冠可期。